大家好，我是娜娜。看到我这身装扮了没有？哇，今天准备正式上山了。上山去干嘛？你们也知道，前2天我们买了一个那个烤暖灶，对不对？因为那个不是烧煤的，也不是烧那个电的它是烧柴的。所以说老爸早就已经把咱们这个小三轮也已经骑到这个后门这里来了。结果他骑过来，发现那个3轮车。那个都没有柴油了，他都去大村看一下，问一下那个店里有没有的卖。你不要掉了，掉了会有人。这一瓶多少钱啊？1壶15块，是不是？回首来时曾过的路，历经了世间人情世故，现实残酷下群雄逐鹿，世界催促从未停下脚步，这些年一直奔波忙碌，从未给自己道声辛苦，有许多的话无人倾诉。哎呀，终于到了屁股都开花了要。这个路太难走了，刚刚那一段。有嘞，这里面上次我们挖竹笋那地方，现在有人专门包了那个山，全部砍下它。砍掉来干嘛？筷子厂竹席厂都要用。这些都可以砍啊。这不是别人家种的吧？这个都干了。这个树干了。湿的，干的，湿的。叶子它到下半年就会黄叶子这个树。这样子我以为这个树死掉了。现在砍回去就这么长条的，然后我放到那个3轮车上，到时候回去慢慢再锯。听他们说，我们那种暖房灶它要那个干柴跟湿柴2个结合起来，这样子的话不会废柴，要不然如果全部是干柴的话，2下就烧完了，就很废柴。是啊，干湿搭配嘛，这样就省柴。这样的全部烧干的话，砍都砍不赢。老爸也在这边砍来看一下。老爸，这不是很多柴吗？前面你还担心没柴烧是不是你怕这个柴出不去是吧？现在这水库的水都干了要多少都可以砍多少，看没有？这山上全部是杂柴哎，老爸，你看一下子砍了那么多了，那个才砍了2条，老爸都砍了10多条了。你不要试，我试一下。来，娜娜来试一下这个砍柴刀都生锈了，今天老爸好不容易一大早起来磨，你看磨得亮堂的这里。来，看娜娜怎么样哎呀，走开一点那个。哎呀，这个柴真的是湿的。哎呦。你砍那个都没力，你给它弹簧，让它弹一下，砍动它。女人比男人力气肯定要小一点我都很少干过这种活。你比起老爸来，你看到没有？
哎，你这个小巫见大巫，看没？这样子的啊，都是啊，飞飞的。你们那边的方言叫什么？这个东西可以打在评论区啊，老铁们。老爸，你在哪里去啊？啊，砍了那么多粗的呀！那喝点水，还有面包呢，垫一下肚子啊。啊，放这啊。那里面你看，全部是这个杂材呀。我们从10点钟来的啊，你看现在已经1点57分了，快到2点钟了。哎呀，满满一车柴呀，现在还在装车哈。那个里面还有很多，那个小树林里面还有很多，还有这边最先的时候，老爸跟拉哥砍的哈。老爸，这柴装完了，这人坐哪里啊？啊，咱俩坐哪里啊？啊？走路回去啊？这个不好坐，就等一下到上面坐。老爸，不是可以立几个棍子在这里，就可以多放一点吗？啊？那不是可以吗？这边跟这里左右两边立2条，竖起来，它就不会滚下来呀。这个柴，老爸还是主打一个听劝啊。不竖左右两边不竖2条的话，那柴全部就滚下来了。这下装完了吧？这3轮车已经装满了，而且高出这么多哈，我猜想应该可以烧个2、3个月吧。啊？烧不了这么久啊？他们说这个干柴跟湿柴加起来烧就很耐烧的呀。那1个月总可以烧到吧？你看满满一大车哎，是吧？1个月。啊，那这尾巴还长出这么多。如果是按城市里，那这属于超载了，严重超载了，知道吧？希望现在没有什么超载装满为止的。满满一大车啊，已经2点多钟了，装一下车，我们准备回去了，回去吃饭了。然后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老铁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这些年一直奔波忙碌，从未给自己道声辛苦。有许多的话无人倾诉，只好把每件事当作礼物。我相信人生没有白走的路，迈出的每一步都会算数，坚持总会得到幸福眷顾，熬过所有的苦就不再无助。